大自然的馈赠，大山里的野果盛宴。我们又进山寻野果了，刚到山脚就发现一颗野蓝莓，小小的枝丫遍布果实，密密麻麻一大片都是。这是我们小时候经常吃的野果。之所以称它为野蓝莓，是因为它成熟后的果子呈蓝黑色，酷似迷你版蓝莓。它的果肉呈半透明质地，它的表皮更是含有大量的天然色素。这种小小的果子当然是大把大把吃才过瘾。它的味道嘛，就是酸酸甜甜的，还带有一丢丢涩。多加一点回味而吃的味道。你们的家乡有没有这种小野果呢？大家小时候都品尝过它的美味吗？记得在我儿时，这种小野果可是很抢手的，基本上等不到它成熟就已经被我们给薅光了。所以今天既然被我们偶遇到了，那肯定要大摘特摘，弥补一下儿时的遗憾。刚摘完野蓝莓，眼尖的小维又在这边光秃秃的油柑树上发现了仅存的几颗油柑果。我上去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摘下来。仅剩的几颗油柑果全部都屹立在树顶上的树枝末端，这无疑是给我的工作增加了挑战性啊！但即便是这样，也阻挡不了我们要吃它的决心。毕竟这个季节还能见到油柑果的几率可是很小的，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啊！就摘到这几个，树尖尖上的实在是摘不到了。这些也足够我们解苍了。来尝一个。基本上没有什么酸涩味了。这个油柑果配辣椒面才是一绝。到底谁懂油柑果配辣椒面的含金量啊？这是我从小到大最爱的吃法了。吃过瘾了，我们继续往深山老林去寻宝。看到几个山茶树，看看有没有长茶泡。我记得去年这里就长了很多茶泡，今年也想着来碰碰运气，没想到还真的让我们给摘到了。这顶上有几个很大的，让我来摘。我这个人从小就是头脑简单，四肢发达，干啥不行，爬树第1名。这个茶泡相信大家都不陌生吧？它通常生长在清明节前后，是一种可遇不可求的野果。摘了一大兜，每一个都是白白胖胖的，闻起来有一股淡淡的桃子味。剥开里面是空心的哦。茶泡吃起来是清甜微苦，并且伴有涩味的，可以说是一个复杂的体验了。小车的味道。我们继续找下一种野果，走。我们在另一座山头上又发现一棵硕大的枇杷树，但很多成熟的枇杷果都已经被人采摘或者被鸟啄食了，主打的就是一个手慢无啊！哈哈哈！大家都吃上今年的第1顿枇杷了吗？你们吃没吃无所谓，反正我等一会儿就要炫进嘴里了，哈哈！先来给枇杷褪去外衣，再一口把它陷进嘴里。好甜啊！我们压根没想到这棵枇杷树会这么甜，味道真的让人眼前一亮。最后，我们找了个舒适又漂亮的地方来享受今天的野果盛宴，让视觉和味觉都得到了满足。我们也在这双重满足中结束了这美好又充实的一天。